Windows 那个作业系统的桌上型电脑了，看12位元或64位元作业系统 ，Windows 7的就可以了。点这个 Windows 的 Download Windows。程式是这样的了，可以从手机下载，下载以后再安装到那个桌上型电脑。下载完成了。